现在好像到 Columbus， 前面那些高楼大厦应该就是这个 Columbus， 通常downtown都长得跟副鸟一样，就是高楼大厦。Cleveland 在北边 ，Cincinnati、Dayton。哎呦，哦，你得去到哦，我得切到左边了。